会想要咳嗽，喉咙好像止不住，一直痒的那种情形表现。那我们建议的可能用百合啊，然后梨子啊，还有杏仁的部分。那百合对我们中医来说，其实它就是一个养阴润肺很好的一个食物啦，所以平常可以建议多吃一点，尤其在秋天这个季节。那梨子它是天然的润肺的食物，可是因为它性味比较偏凉一点点，所以我们建议的方式是它可能会跟杏仁的部分去做一个炖汤的，就像是冰糖炖水梨的这个概念，我们这样子配合着吃，有达到润肺的效果以外，那可能还可以清热化痰。穴位的部分呢，其实会建议按压的就是我们的迎香穴，它的位置就在鼻翼让对称过来跟法令纹的交界处，这个地方可以做一个揉压，它可以改善我们的鼻塞啊，然后就是畅通我们的呼吸道的部分。我以为它这个是对鼻子鼻子以外，可能因为改善我们整个的呼吸道的部分的畅通，对于过敏的反应也是会比较下降。